好，在这个单元中呢，我们讲的是 PPT 的万能五秒钟哈，第四个，搞定多图排版，像现在这样子怎么样？我有十张啊，十大杰出女性，十个女性的照片啊，我怎么把它排成这样子啊？它的图片原始稿是像这样子乱七八糟的，怎么排成像这样子很漂亮啊，很平顺的，一排五个。这首先第一个，你要把所有的图片框起来啊，把它全部都选起来。选起来以后呢，我们在图片格式里面会有一个图片版面配置啊，你在这边挑你要的。那我挑的是这一个啊，弯曲图片标号清单，点一下以后呢，它就会帮你弄了。那基本上原来都是所谓的很单纯的蓝色，你可以自己选择你要变成什么颜色，有没有？它会自动让你变啊。那你也可以干嘛呢？跟着这个一样调整大小啊，觉得你调到你觉得满意的大小。哦，那你调越大，它图片也会跟着缩放，哦，缩放，所以很方便啊，哦，很方便。